我是周柏豪，我是一个摄影师，我们同一条村大，我们一样这么喜欢摄影，但是每一个摄影师都有自己的偏见，而我们的想法看法都不一样。如果摄影是我们共同的文字，相片就是我们各自演绎的诗，用光影写成诗句，这首是我们的摄影诗。